好吗？你个病。能可以听懂说话了，听懂我们说话了，听懂没有？听懂没有？哦，听懂了，听懂没有？哦，听懂了，听懂了。而且，宝宝啊哈，是宝宝。哈，你学了个动物跟他说话哎，你学的是跟你打招呼是不？拜妈妈哈。好吧，哎。要不你做饭吧，我做饭。你做饭吧，我做饭呢。我还是个做饭上的。你做饭，后面就我来做。你那个家伙哈，比做饭累些。累些。你带小个脾气，带小味了。哎呦，吃了咸臭狗屎了。哎呀，都嫌你。哎呀，都嫌弃你。哦，我嫌我啥子说？你我能不能干他？哦，来来来来来。哦，火盆儿嗦！哦，哎呦，哟，火盆儿咯！哎呦，我要得要得，我带，来，要等等都要来得呀！他今天他要我得，高兴的讲的嘛！爸爸弄哈，来来带哈！妈妈弄，来来带哈！有奖品儿，嘿嘿嘿，我们包到了。来来，吃饱了，我们去看看，看看妈妈今天准备弄么子好吃的啊？噻，来来来，带我们去妈妈来给我们做好吃的哈。青菜呀，青菜都是好吃的，噻。你去吃菜噻，哦，吃啊，吃不？是不是？啊，哦耶耶耶，喝青菜汤哈，青菜汤喝。转眼那个三鬼的哟，马上快到哈，快到这几天了，这两三天三鬼了，这个两三天三鬼了。媳妇儿叫他，有那个苗苗是快呀，三鬼也到真真，再三鬼半岁了哈，你再过三鬼又是半岁的嘞，再过两个三鬼一岁的，一岁的，到处跑啊，到处跑哦，小小哥来讲，妈妈讲，嗯嗯。恩公，哥哥，晓得了。恩公，么子是恩公哦？恩公是么子哦？你都高兴了，好像都还有个人抱起，还要拿个人兜噻。反正啊，才想起那时候我们出他出院的时候，他出院之后那个医生说，妈那三个月还要去恩施检查。检什么的？那个心脏不是没长拢吗？哦，
医生说的那种啊，他出于那个证明上面写的，建议三个月过后全是孤儿检查的嘛。那就检查啥？检查呀，那现在切豆腐。也做不到也整整。嗯，你是哪边？那你那啷个打去哪里去那个咨询还有那那个要检那必须要检查才行呢？他出院的时候说的，三个月过后要去检查的嘛，复查。我们是检查来着。嗯，那恩师是可以检查嘛？有有点急。嗯，他急呀、啊，但是要去检查才行。你点点苦都没经常出去的。我去问下老爷子。问下呀。嗯，我们去问下嘛。今天接点去泡哈，泡点来炒。嗯。哎，师叔的建议三个月后去那个，去恩施那个妇幼医院去复查。哦，我一直记那个事的。那要去检查，到时看那事情吧。那事情吧。